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师林经纬。那近年来呢，台湾的这个肺癌位居男女性的前2名。我们知道肺癌的病患呢，除了有常年的这个抽烟史，那如果说长期接触到这个二手烟或者是污染的空气，其实呢也会出现这种我们肺癌的这个病变。那中医的理论认为呢，肺为焦脏，那功能呢就是主气、湿呼吸。那所以呢，我们肺部呢常常会受到外界的气候或是病邪所影响。那所以这时候，如果我们自己的肺气不足，或者是肺部常常感受到这个外邪的刺激，那久而久之呢，会让我们的肺部呢会有一些痰液啦，或者是淤血积在这个胸中。那久而久之就会形成这个肺部的这个恶性肿瘤。那我们这个肺癌的这个治疗方式其实非常的多元。以西医来讲，包括这个手术治疗啦，化学治疗，然后放射线治疗、标靶治疗，还有这个免疫治疗等。那所以病患在这些治疗的期间跟方式的副作用也会慢慢出现。那所以我们中医的这个辅助的医疗的角色呢，就会根据我们病患不同的这个治疗的阶段，还有出现不同的副作用，以及我们也会根据病患的肿瘤指数的监测，来帮助这个患者，用中药来提升抵抗力。那也可以减轻我们西医治疗的副作用，比如说常见的副作用就包括上吐下泻啦，掉头发啦，皮肤痒，或者是疲倦、头晕等。那肺癌的病患在治疗过程中常常会出现一些咳嗽、胸痛、口干、便秘等问题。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建议用这个中药的茶饮来生津润肺、止咳化痰。譬如说我们常常会用这个沙参来补气润肺。那麦门冬呢其实也可以滋阴润燥。那枸杞子呢可以抗老化。那黄芪当然就是可以补气。那陈皮呢可以理气化痰。那甘草呢我们可以来清热解毒。那这些的中药材呢可以建议用开水2000cc，然后用大火滚煮20分钟后放凉，就可以来饮用。那平常当然观众如果有常常会觉得口干啦，或者是干咳的情况，可以建议多多服用这个中药的茶饮来养肺润燥。那其实肺癌的预防保健，首先就是要避免吸烟或者是接触二手烟。那正常的这个生活起居、均衡的饮食、营养也很重要。那另外我们也可以建议透过一些像气功啦、太极拳、呼吸吐纳等方式，来逐步我们增强我们肺部的肺活量还有抵抗力，然后再配合刚刚上述的这个中药的茶饮，那相信肺癌就不会来找麻烦。谢谢大家。